设备 PTM 600，气象参数传感器，航空接头，三脚架，底盘。首先，我们把螺丝这儿的螺丝拧松，把三脚架撑开，拧紧。现在把挡盘底盘的螺丝拧下，你从下面转好转。现在我们把珐琅盘从气象仪传感器拆下来，螺丝刀，六角螺丝刀，把螺丝拧下。把珐琅盘取下，把航空线从传感器拆下来，把四孔的这个航空头从得底先盘拿出来，不用弄出来，从底盘是啊，线航空线从珐琅盘取下来，从转，把这四孔的接头从下面底盘的下面往上穿过去。然后再穿过珐琅盘，把珐琅盘固定到底盘上，把四孔的接头接到传感器上，拧紧。把传感器固定到珐琅盘上。
用螺丝刀拧紧。最后把这个八孔的插头插到设备的背面，拧紧。